这期视频呢是分享一些我比较喜欢的，可以将视频、音频自动识别文字或者生成字幕的免费工具。如果大家喜欢，可以收藏起来。同样呢，上面3款是在线的免费工具，下面这2款工具呢是可以安装在我们自己电脑上的客户端，可以随时使用的。那我们现在来看第一款工具。第一款工具呢叫做网易见外，它呢是一个在线的工作平台，而且目前呢是免费的。它的功能比较多，那我们可以先演示一下。比如说呢，先新建一个项目，它有很多功能啊，视频翻译啊、视频转写啊、字幕的翻译等功能。那我们这次呢只演示其中的语音转写，就将我们的语音文件上传上来，并且转写出一份文字，或者说转写出在线的一个字幕啊。我们演示一下，首先点它。然后呢，我们可以输入一个我们随便起的名字啊，它这儿呢添加我们的音频，然后呢将我们的文件呢选择中文，就文件语言选择中文，然后呢输出文稿，我们可以选择如果我们只是做语音识别转文字的话，并不是字幕的话，那我们就选文本。如果我们还希望要它时间戳，并且能直接导出 RT 的这个字幕的话，那我们就选择字幕，2种格式。那我们这次呢演示一下，直接选择字幕。然后呢，接下来就点击提交，然后呢，它就这面呢，它就会后台自动去计算啊，去做识别。过一会儿吧，看你取决于我们的这个文件的长度，大概呢5分钟吧，5分钟之后我们刷新一下页面，它就会直接完成识别。那这个呢是我已经识别过的，我们直接看一下识别后的一个效果。大家可以看到哈，这边呢它是有时间戳的，然后呢它是将我们什么样的时间说了什么话，多少个文字呢，它都在这儿有。那这边导出就可以直接支持导出我们的 SRT 的字幕文件。好的，那这个工具就还是很不错的，时间很快，而且是免费的。那我们看下一款，也是阿里呢新出的一个功能啊，刚刚上线，而且呢每天免费登上去之后呢，就能自动领取10个小时的这个免费时长。那我们也是演示一下如何将语音转文字哈。我们首先呢在这个有这个上传音视频啊，我们直接点使用这个功能，点击一下它，上传本地音频。上传之后呢，是把我们的拽上来，它就开始自动上传了。然后呢，我们视频中的文字是中文，然后呢翻译或者你想把它翻译吗？我们不翻译，对吧？因为我们要的就是字幕。那我们这边就直接显示开始转写就 OK 了。转写成功之后的呢，它是在这儿，我们在默认文件夹，我的记录默认文件夹点进去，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啊。我们可以如果转写完之后，我们可以直接导出，我们在这面呢就可以直接点一下它，看一下它里面的内容啊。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它其实这个阿里的这个工具啊，它主要的它是使用的就是帮我们的一些在线的视频、音频做总结。比如说，它可以看到这篇文章的概要呢，主要做了一些高清修复工具，其中包括上色啊、修复啊、去划痕啊这些功能，它其实在帮我们做这个音视频的总结。而我们呢是间接使用它其中的语音转文字的功能啊，其实它主要呢还类似于ChatGPT 一样，把我们的音频视频传上去，它帮我们做里面要点，还有它这个有发言总结，对吧？分享了几个什么样的工具里面有什么样的功能，然后并鼓励大家怎么地。下面是原文，而且这还有一些要点，要点里面会问我们有一些全部要点，有哪些好用工具啊？他会问我们，然后呢，它结论就是一些什么样的工具。如果使用第2个工具进行修复呢，那我们应该怎么样的使用操作步骤，对吧？这功能还是很不错的，很棒的啊。但是呢，我们只使用它的这个语音转文字啊，只使用它的语音转文字，所以在这儿呢这就是语转出来的。这期视频呢，将我们怎么呢，可以将老旧模糊照片进行什么样的东西，对吧？这是我们这个功能。然后呢，我们可以将它翻译成其他的语言还是很不错的这个工具。然后呢，我们可以导出什么样的呢？比如导出 SRT， 对吧？就 OK 了。好，这是阿里的语义通悟的新产品，也大家可以试用一下。当前呢，每天都有免费的10个小时的时长，足够我们使用。那下一款工具呢，是一个Hugging Face 的一个平台，这个平台也是跟我之前介绍的那个平台是一样的，
主要呢都是运行一些算法模型的平台。那这个呢有一个免费的工具啊，它叫 Vesper GA 啊，这个工具。那它支持呢最大的文件应该是2个小时的这个语音文件啊，但是足够是我们使用的。那首先在这儿呢把我们的文件上传上来，这边它有2种功能，第一个功能呢就只做语音的识别transcribe， 还有呢就是 translate 是翻译。那我们不翻译，我们这次呢只做语音识别文字。那点上去之后呢，点开始提交，右面就开始做了识别啊，这都是为了快速，所以我已经之前就已经识别完了。它同样有时间戳，这期视频呢分享一些我对比较喜欢的可以将什么样的东西，对吧？这都还是不错的。那我们这边复制保存就可以直接再经过一些处理呢，就可以直接当成我们的字幕文件就可以使用了。那我们再重点啊介绍一下下面2款这个独立的客户端。其实我们先简单来说一下，前3款都是不依赖于你电脑性能的，直接在线就可以使用的，不需要安装。无论你的文件多大，只要在它的允许的范围内，比如说2个小时啊，对吧？免费时长范围内啊，10个小时啊，什么样的限制范围内都可以很快速的就能转完，而且用的是人家后台内置大模型，比较强的模型。那后面2款工具呢是独立的客户端，我们安装完之后呢就可以直接在本地，当然它其实也是这款工具呢是将文件上传上去，然后呢再结合本地的一些 CPU 的能力，同时运算处理，生成了字幕文件啊。那我们演示一下，下载并安装，在这儿。然后呢，首先呢这边是我昨天演示完的，我们先给大家走一下流程，点击一个开始创作，然后呢把我们的这个视频音频啊视频都可以拽过来，在这儿呢点文本，在这儿呢点一个叫做智能字幕，直接点开始识别。点开始识别之后呢，它就开始会识别我们的这个当前的这个音频转成字幕啊，它直接转成字幕。好，识别完了，对吧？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识别的还不错。而且呢，当我们点导出的时候，这面我们可以选择单独的字幕导出TXT 或者是 SRT， 而且这是全免费的。目前我的没有测过更高的时长，但我认为它应该是没有太高的时长限制，而且它没有次数，我到现在都没有登录。它是全免费的一个工具然后最后一款工具啊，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款工具呢，就是这款免费的一个工具，叫做 BUZZ 呢是一款工具，它的功能比较多，也比较好用啊，而且它支持内嵌很多的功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首先呢，它支持我们可以将很多模型下载在本地，就是说你可以依赖于你电脑本地的 CPU、GPU 的能力来将模型下载在本地来进行离线识别。而且呢，它支持使用 OpenAI， 也就是那个 ChatGPT 这家公司的 Vesper 在线的。这个时候呢，就不依赖于你电脑的 CPU 的能力了，只需要你使用它的在线接口。当然了，你得有这个它的 key 啊，这个 key。你把它 key 设置完之后呢，你直接使用它 OpenAI 后台的服务，直接在线转写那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边呢是我做了一些测试，这些测试呢，从上到下我做了4个模型，我们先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用啊。首先我们点一个，对吧？点之后呢，它内置其实功能很多的，比如说用 Vesper 的有几个模型 ，Large。就是最大的模型，对吧？中等模型、小模型、基本模型和微小的一个模型，它总共有5个模型。这5个模型呢，它会直接从在线的把几个模型下载下来，然后呢，利用本地的 CPU 进行计算。然后呢，我这边可以给大家分别演示了4个，就是中模型、小模型、基本模型和极小模型。这个 Large 呢会跑的时间非常非常长，我没有做演示。而且我实际效果来看呢，Large 模型和这个中等模型的识别效果基本一致啊，我没有发现特别大的差别。但是当然了，我们如果电脑性能 OK 的话，使用 Large 它一定会识别更好。这是我也做过一些小的极短的一个语音的文件，我做过测试。这边呢，我们是可以选择直接语音识别还是语音翻译我们这边就选择识别我们这边选择一下将它识别成 Chinese 识别成中文。这个 Advanced 呢高级我们不用动，默认不要选它然后我们这边呢选择这个 SRT 就是语音字幕，
TXT 呢，或者你需要的话就把它勾选，直接点 Run 就好了。为了节省时间呢，我已经识别过4个模型，这个呢是中等模型，这是小模型，这是 Base 模型、基本模型和极小模型，总共呢我识别成了4个。对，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一个功能，是可以在线使用它的这个 OpenAI。比如说我们在这选择 OpenAI with API， 那这面你需要有它的一个 key， 把 key 上传上来，然后呢同样选择它。这时候我们再点 Run 的话，它其实就会将我们本地语音的文件上传到 OpenAI 的平台，使用它的这个识别服务，然后直接下载。那这个如果我们选的是这个选项，那它不再依赖于本地电脑的 CPU， 也会非常非常快。它会非常非常快的话，就帮我们完成识别，而且识别效果也非常好。那现在呢，我们整个的5个工具啊，1、2、3、5个工具，我们已经给大家讲解完了。那给大家看一下识别效果。识别效果，我们比如说第一个网易的键外啊，网易键外的这个识别效果呢，在这儿啊，我简单看了一下，其实还是识别不错的。但是呢，主要有一些问题啊，就是它这个语气词啊呀什么的，它还在里面，而且它这个分段其实不是很好。你看这一段时间长非常长，因为毕竟刚才的语义键外呢，它是做语音识别的，对吧？它这个分段不是很好，一句话它会很长很长，但识别效果呢还是不错的啊。它有一点瑕疵，就是语气词还在这儿。好的，而且还有一些没有识别到啊，比如这个 SWIN 等等，大家可以看一下，实际上这是一个问题啊，这是一个错误点。还有个叫划痕，我们可以看它识别到啊，去除划痕啊，它是识别到了。好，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阿里通义阿里的这个通义听悟啊，看怎么样？阿里通义听悟呢也还是不错的啊，这个工具的整个识别效果时间也是非常快的，效果也还是 OK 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整个还是不错的啊。去除划痕，为什么我说去除划痕呢？这是一个关键点，有些模型是识别不出来的。SWIN 啊，对吧？这是出来了，大家可以看这儿，这面这个 SWIN 就没有了，它也没有识别到。那我们再看一下剪映，剪映的识别呢也还是不错的哈。它首先呢，它是把每一个字幕的这个分的段都比较小啊，这个我是比较喜欢的，因为字幕嘛，要它要一段一段比较简单。但是它这个也同样，这个呀、啊呀语气词并没有完成过滤，还都在里面。这个识别的整体识别效果还是比较不错的啊。好的，那我们再看一下，要演示一下，就是刚才我们使用的本地的这个 BUZZ 的工具识别效果。那首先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中等模型，总共我演示了4个：中模型、小模型、基础模型和极小模型。我们先看一下中模型，因为中模型是我认为跟以上几个效果都非常不错，我们以它为参考，对吧？我们以它为参考，这里面几个，比如说模糊损坏这关键点，还有呢是这个提高分辨率、划痕啊，大家记住这个划痕。我们来看一下这中等，我们以中为基础，看一下它这个小模型会怎么样。这是打开的一个小模型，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小模型呢，在这个断句这一块其实是比它识别的是稍稍的有一些不足嘛，这个停顿感啊，但是反正字幕呢也都是没什么问题的。好的，这个小模型其实也是比较不错的，所以呢，我也比较推荐大家使用这个小模型。这个中等模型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耗时啊，就20分钟的东西，我用中模型识别了36分钟，而用小模型呢是15分钟。而且初步来看，中模型为基础的话，假设我们认可这个中模型的识别效果，小模型识别来其实基本上也没什么问题，对吧？那我们再来看，当我们使用基础模型我们先来看基础模型花了多少时间啊？它使用了4分56秒就完成了这个基础模型的识别。我们看基础模型识别效果，这个大家可以看第一眼，就是如果拿这个小模型拿这个基础模型去跟我们这个标准的这个中等模型，我们把它当标准的话，可以看到可以将中等模型识别出来了，可以将老旧模糊，而它呢可以将老旧，是吧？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点。然后呢大家可以再看这个老旧照片，是吧？它其实识别的稍稍有一些问题，然后可以去除划痕。其实实际上呢，它应该是这个叫做去除划痕，对吧？我们这个中模型
和小模型都识别出了划痕，但是这个基础模型就 base 模型它要去除划痕，而且老旧呢也是识别错误的。那我们还有测试的最后一种叫 tiny， 就是极小的一个模型。我们看极小模型就更夸张了啊，但它最好的优点就是才2分钟，2分56秒，就看我们怎么使用吧。我们如果选择极小的话，它这个就有一些夸张了，老旧、模糊、损坏，对吧？老旧是个问题。我们再来看这个进行这个高均修复，其实是更进行高清修复，是吧？进行高清修复，它变成了高均修复，然后可以收藏前，其实呢是收藏起来。这下面就不再给大家举例子了，其实还有很多问题啊，就是这个同时可以去除划痕啊，就是这个，所以这么来看的话，中等模型是识别最好的，但是它的这个缺点呢，就是这个时间太长了，要花36秒，36分钟，而我们这个时间总共的测试时间才25分钟的一个文件，它要花36分钟，基本上2倍了，对吧？那我们使用这个small 小模型的识别效果，它才使用了15分钟，我认为15分钟已经是可接受了，而且还是识别效果是挺不错的，所以我建议如果大家使用 BUZZ 这个工具的话，选择使用这个小模型就足够使用了。那好的，那这个工具呢，我们就分享到这里面了，对吧？那其实大家同样啊，大家看到上面这些工具呢，其实也都是跟我之前分享那个图片的那个高清修复啊，也是有类似的，就是它使用的底层原理呢，都是使用 AI 的算法的语音识别模型，它这个呢使用的是语音识别模型，直接将语音转成文字。那如果大家感兴趣呢，希望了解并学习工具的深度使用方法，或者说它底层的技术实现呢，欢迎留言，我们可以继续学习，了解一下每一款工具它到底是怎么实现的。那我会继续分享发现各种好玩有趣的内容，欢迎大家扫码关注公众号，持续关注公众号呢，回复关键字语音转文字或语音转字幕即可获取本期分享的所有工具链接。我们再见。